2015年春运如火如荼，近30亿人次的人口流动归心似箭。然而，团聚之路却暗藏危机。为保平安，公安部交管局深入春运重点省份，明察暗访。铁路公安亲自示范，教您防扒技能。敬请收看《平安365》特别节目《回家的旅程：生死巴士》。2015年春运如期而至，从2月4日到3月15日，全国预计有近30亿人次踏上团圆之路，而且很多返乡人选择公路客运的方式回家过年。据统计，2015年春运道路旅客运量将达到24.2亿人次，较去年增长2.5%。因此，春运期间的道路交通安全尤为重要。一旦出现安全隐患，危险甚至灾难就会随之降临。为了最大限度地减少交通事故的发生，防患于未然，公安部交通管理局成立多个调查组，针对春运重点省份开展了为期1个月的督导检查工作。公安部交管局从1月16日至2月15日分3个阶段，每个阶段分成6个工作组，对春运期间重点省份采取明察暗访形式进行督导检查，确保春节前道路交通安全形势稳定。平安365栏目记者跟随其中一组，前往春运期间客流量较大的广西壮族自治区，首先对客运车辆及客运车辆驾驶人进行暗访调查。记者以乘客的身份参与体验。我们发现，大多数的客运车辆及驾驶人能够按照规定完成客运输送，规范驾驶，但是还是有一部分的客运车辆驾驶人出现了问题。这是2015年1月19日下午1点左右，调查组的工作人员在广西壮族自治区桂林市客运总站拍摄的画面。工作人员扮作乘客，踏上了一辆由桂林市发往梧州市的长途客车。不久，问题出现了，这辆客车的司机在乘客陆续上车时，并没有按照规定对乘车人进行必要的安全提醒。客车发车时，也没有客运站的相关工作人员提醒并检查乘客是否系上安全带。通过暗拍画面，我们可以看到，坐在左侧过道的这位身穿深灰色外套的女士，在发车时很自觉地系上了安全带，而坐在她前面的2位乘客都没有系。而在客车路过休息区并再次上路后，这位女士索性也不再保护自己的安全了。据调查组的工作人员观察，这辆乘坐了40多人的客车里，能主动系安全带的乘客不到10人。我们不难想象，一旦发生意外，后果不堪设想。2013年8月2日上午9时左右，浙江省丽水市 G1513高速公路某出口处发生了一起严重的交通事故。事发原因是这辆载满乘客的大客车在高速公路上违法停车，并且在停车后倒车行驶。在这个过程中，与后方驶来的一辆大货车发生碰撞。车上有几个人啊？车上总共加我是22个人，加司机、导游，客人是20个，司机1个，导游1个，总共22个。从温州到龙泉去是不是？是的。事故不仅造成货车司机27岁的李某客死他乡，还造成大巴车上的19名乘客不同程度受伤。但是让人惊奇的是，在所有乘客中，居然有1名乘客毫发无损。那么这位没有受伤的乘客做了什么，让自己有惊无险呢？
让我们一起回看车载记录仪拍摄的撞车瞬间。在客车被追尾的翻天覆地的过程中，这位黄衣女子一直牢牢坐在自己的座位上。原来她从上车起就一直系着安全带，车辆翻滚时，她始终被固定在座位上。正是安全带确保了她在事故中没有受伤。而此时没有系上安全带的几名乘客却遭遇窘逼。青衣导游在撞击时，先是翻滚到后排的椅子上，又随着车辆侧翻，重重跌落在最下方的椅子上。黑色上衣男子、格子衬衫男子以及司机尹师傅更是被甩出车窗外。大客车停止翻滚后，这名黄衣女子马上解开了安全带，向车头跑去。这时，大客车侧翻后，车门被压在了下面，乘客无法逃脱。这名黄衣女子顺手抄起滚落的灭火器，砸向前风挡玻璃，并在周围乘客的帮助下顺利破窗。车内的其他乘客也跟着这名女子顺利逃出车外。据统计，大客车乘客系上安全带，在发生交通事故时，死亡率会下降50%。可以说，安全带就是生命带。对于刚刚看到的交通事故，如果乘客都能够按照规定系上安全带，相信损失和伤害都会大大减少。那么广大的乘客朋友们对于安全带的使用是否重视呢？我们的记者在客运站内外对一些即将出发的乘客进行了提问。他好像有提醒吧，我不太记得了。有啊，要系那个安全带啊。系好安全带。比如系安全带啊，什么危险物品啊，不要拿上车。没有啊，这个司机都没有提醒过了。基本上也没什么，反正就是再去检个票，然后就直接就回去了。平时的话有安全带，但是比较少系吧。不系啊，不系。系啊，系啊，这个会系。有系啊。看来，对于客运车辆驾驶人，上车前对广大乘客进行安全提醒是十分必要的。但是此次被检查到的驾驶人根本没有履行自己的职责，而在近4个多小时的路程中，驾驶人的几个漫不经心的行为，让调查人员着实捏了一把汗。由于安排设备角度所限，我们通过安排画面无法看到司机的情况。随后，调查人员又调取了这辆客车的车载记录仪。接下来的画面中，我们就可以清晰地看到司机到底都做了什么。这是2015年1月25日晚上，这辆号牌为贵 C 21722客运大巴车从梧州市返回桂林市的画面。我们可以看到，客车在驶出收费站不久，也就是在19点53分左右，客车司机的手机响了，于是他一只手接起电话，一只手握着方向盘。在不到1分钟的时间里，他一直违规驾驶着车辆。5分钟之后，司机的手机再次响了起来，他一边低头看着来电信息，一边驾驶着客车。通过窗外，我们发现此时的天已经完全黑了下来。在这样的环境下，注意力稍不集中，就有可能会发生意外。而在晚上22时28分之后，这位司机的手机又响了。和之前一样，他仍然漫不经心地接起了电话，全然忘记了营运车辆驾驶人在驾驶期间不能拨打和接听手机的规定。其实就在6天前，调查人员在这辆客车上进行暗访调查时，当值的司机不仅在驾驶时接听电话，还同身后的乘客长时间聊天。有时感到无聊时，他竟然还吃起了零食。在有些路段，他还出现了超速驾驶的行为。这些违法行为不仅是对身后乘客的生命不负责，也是对自己的生命不负责。因为在道路上一不留神，悲剧可能就会发生。2013年10月7日上午9时11分左右，在浙江省宁波市 G15永台温高速公路某路段，一辆从台州温岭出发驶向宁波的大巴车发生了意外。这个车栽下去的时候就真的失控了，刹车失控了，这边跑过来，这边又就刹车孔堵住了。至少好几个人死了好几个呀，还有几个小上来一个。刚刚从客车内逃出来的乘客仍然惊魂未定，他们站在路旁，
当地交警和消防官兵立即赶往现场进行救援。在到达现场后，救援人员发现有2名乘客被压在了大巴车下，2人生还希望十分渺茫。随后，救援人员将大巴车吊起，被压在车下的2个人被救出时已经停止了呼吸，而在车内仍然有乘客未被救出。镜头里出现的这位老人，事发当天刚刚参加完婚礼，他与儿子、侄子一起乘坐这辆失控的大巴车回家。在车辆侧翻的瞬间，老人的侄子被甩出了车外，落在了高速公路绿化带里，当场死亡。那么这起事故是因为什么原因发生的呢？交警调取了大巴车的车载记录仪，并从中找到了答案。当天上午，这辆大巴车在一片大雨中安静地行驶着。就在车辆刚刚行驶出隧道口不到20秒钟，就遇到了前方来车。大巴车躲闪不及，失控后与道路护栏相撞并侧翻。而导致大巴车失控的根本原因是大巴车司机在驾驶过程中超速行驶。在事发时，大巴车的时速竟然达到了每小时109千米。从刚刚的事故中，我们不难发现，一个看似并不严重的行为，就有可能造成无法挽回的损失。随后，调查人员将案排过程中发现的驾驶人的违法行为和信息告知了当地交警，相关部门立即依法对这位违法的客运驾驶人进行了处罚，同时也对所在的客运公司提出了相应的整改方案。从对广西6个地市检查情况来看，也查出一些比较突出的问题。大客车驾驶员安全意识淡薄，不对乘客进行安全提示，在行驶过程中存在吃东西、嗑瓜子儿、与他人长时间聊天，还有接打电话现象。在检查来宾市中兴客运汽车公司时，公司的 GPS 系统形同虚设，对长时间超速行驶的卧铺大客车没有得到有效的监控，使监控系统形同虚设。原来，调查人员来到来宾市中兴客运公司进行调查走访，随即调取了客运公司的 GPS 系统，查看公司对所属客车在道路上行驶是否能够做到安全监管。但令人失望的是，当调查人员随即调取他们几辆正在营运的客车信息时，却发现根本无法显示出车辆的时速、具体位置以及车载记录仪的监控画面。按照《道路旅客运输企业安全管理规范》中第37条规定，道路旅客运输企业应当按相关规定为其营运客车安装符合标准的卫星定位装置，接入符合标准的监控平台或监控端，并有效接入全国重点营运车辆联网联控系统。而在来宾的这家客运公司，这些监管手段却出现缺失，不仅无法实现对客运车辆及司机的安全监管，如果发生意外，也不能在第一时间提供援助。对此现象，当地相关部门已经开始整顿，在春运到来前务必完善客运企业的管理。在对客运车辆和驾驶人进行随机调查后，调查组的工作人员又对当地的车辆检测部门进行了暗访，查看是否有客运车辆带病上路。在车检车间和办理大厅，调查人员并没有发现问题，但是就在大家准备离开的时候，几个神秘的人出现了。画面中的3男1女自称是当地人，他们看调查人员一直在车检场内徘徊，误以为是普通的司机在检车，于是就上前询问是否需要帮忙。就在调查人员对这样的揽客行为感到诧异时，这几个人搭话，声称如果车辆在检测过程中出现问题，他们可以通过自己的门路解决；如果车辆有任何违章行为的话，也可以找他们消除记录。大哥，我没把握就不好跟你说啊。我得3天到4天，我跟你说了，设计的事情是不是？我本来都要这么长时间的。人家是关系好的，人家不知道，人家自己销的话，你自己有驾照销，你都要一些。还是外地的、江西的，能改的。
这个价钱，你是外地的单，你说你桂林的单，我就可以便宜点给你。你外地的单，这绝对没有一个人会便宜给你。没有，我们带你先带你上去，先带你上去查，我们先带你上去查，查了之后，等下处理了之后你就查得到了，你到这里就查得到了，对不对？对啊。比如说那条记录没有了，就说明已经处理掉了。本地车辆收费2500元，外地车辆收费稍高，需要3000元。无论是驾驶证因为违章驾驶扣分了，还是车辆的违章记录对司机产生了麻烦，无论何种车型，他们都可以处理掉。光天化日之下，这样明目张胆的揽生意，让调查人员震惊。这样的行为不仅是违法的，所造成的安全隐患也是巨大的。如果一些客运车辆通过这些黑中介逃过车检带病上路，一旦发生意外，损失将无法估量。事后，调查人员将这些资料交给了当地交管部门，由他们对这些中介人员进行处理。在暗访玉林车管所的时候，发现满分消分的情况非常猖獗。虽然车管所与当地派出所进行了联合打击，但屡禁不止。针对此次明察暗访检查出来的问题，工作组已将意见反馈给有关部门。春运期间，将会有无数乘客通过公路客运的方式返乡回家。无论是客运公司还是车辆驾驶人，保证每一位乘客能够平安到达，应是高于一切的根本。千万不要因为一时的疏忽，让回家的喜剧变成悲剧。春运期间，广大的农村道路又有哪些安全隐患呢？请明天同一时间继续收看《平安365》特别节目《回家的旅程》，惊魂乡村路。2015年1月22日晚，湖北省应城市一辆货车由于发动机漏油引发大火，情况危急。湖北省应城市消防中队迅速前往救援。消防队员到达现场后发现，猛烈的大火已经蔓延到了油箱的位置，如果不及时控制火势，随时会有爆炸的危险。消防队员立即使用2支水枪，一支水枪冷却油箱，防止油箱过热爆炸；另一支水枪控制车头的大火，最终将大火彻底扑灭。据了解，这次大火是由于有漏油现象的货车，其发动机长时间工作过热，油在高温作用下燃烧，最终引发大火。平安365提醒广大观众，驾车出行前做好车辆保养，尤其注意检查发动机、刹车等关键部位，避免发生危险。